大家好，我是姨妈。昨天感冒了，头痛，咳得不停，实在太难受了，就给自己煮了这个茶汤。今天起来感觉好多了，估计今天再煮一次就可以了。需要的材料有白茅根，我这个是鲜品，我用了100克，干品的药房里有的买。干品的用15到20克就可以了，干品的要提前浸泡半个小时。我们先将白茅根剪成小段。白茅根它有清热解毒、消炎、调节肠胃、保护肝脏的作用。全部剪好后，我们用水把它清洗干净。然后把清洗干净的茅根放入养生壶里，没有养生壶的也可以用锅来煮。要用1000毫升的清水，如果你不想喝这么多水，你可以少放一点。然后我们按果茶键煮半个小时。接着我们来准备鱼腥草100克。有的小伙伴都会搞错，以为这个是茅根，它们看上去是有点像，只是鱼腥草比茅根更粗一点。鱼腥草我们也把它剪成小段。鱼腥草也具有清热解毒、抗菌消炎的作用。剪好后我们把它清洗干净，放一旁备用。这边的茅根也煮了30分钟了。现在我们把鱼腥草倒进去，倒进去后盖上盖子，继续煮5分钟。5分钟后，我们的鱼腥草茅根茶汤就做好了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